4月25日 ，Jessica 郑秀妍最新写真曝光，照片中她一头棕色披肩长发，半脱格子外套露出香肩，身穿黑色紧身抹胸裙，踩着细高跟鞋，双腿修长，身材凹凸有致，性感又妩媚。郑秀妍在退出少女时代后，自创了个人服装品牌。这位原本是娱乐圈的，因为种种不可描述的原因，混迹到了时尚圈，并成功逆袭。这真是漂亮又努力的人呐！从平时的穿搭可以看出来，很有设计感。期待郑秀妍的时尚穿搭吧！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